我们都有属于自己的视角，对你显而易见的一些事物，他人却视而不见。如果我们本可以将一切模糊都看清，如果我们本可以把一切复杂都看透，如果那些事物只是你习惯于熟视无睹，早已存在。成功从来不是来自运气，而是取决于你的态度、你的眼界、你的视角。每一段旅程，始于足下，跃于信仰。当下，你将如何启程？你的世界，决定你的世界。